这个谁在考试？不是我，都不承认是吧？今天让我把你们揪出来，你们可就完蛋了。阿伟，是你吧？不是我，不是我，应该不是他。回来了，你干嘛来呀？去游泳啊！家里怎么这么冷啊？这么冷的天游什么泳啊？这天冷吗？婉儿，那就是你喽。怎么可能？婉儿，空调不要开太低哦，要感冒哦。儿子，那就肯定是你。你别冤枉我。我冤枉他了吗？空调开这么低啊！阿伟，体温正常，不是你。婉儿，体温也正常，也不是你。那么就是你儿子。你看你多烫，就是你。睡觉不盖被子，你不感冒谁感冒？怎么会感冒呢？马上去给我做核酸。这是谁吃的饭？不是我，都不承认是吧？今天让我把你们揪出来，你们可就完蛋了。婉儿，是你吃剩的吧？不是我，不是他吗？妈妈，我回来啦！宝贝，你回来了。妈妈，我今天在学校里面吃了饭的。不行，还要吃一碗。妈妈真想吃。是他生的吗？如果不是他，那就肯定是儿子生的。妈妈，我回来了。来洗手准备吃饭吧。妈妈，今天有肥锅了吗？没有哦。那我不想吃饭。别啰嗦。啊，我也。这孩子胃口一直都不好，应该就是他生的。婉儿，他胃口好，应该不是他生的。那么最后的真相就是你儿子。你们吵什么？妈，孩子们又吃剩饭。什么剩饭？还是我的。什么？你还没吃吗？我刚刚上厕所，还没开吃啊。吃外头的。我就知道，不可能是你们吃剩饭嘛。这个谁那么臭？不是我。都不承认是吧？今天让我把这个臭东西抓出来，你们可就死定了。婉儿，是你吧？不是我。不承认，会不会是他尿裤子了呢？不臭啊，没尿裤子啊。那就是儿子的臭脚了。对，肯定没错。儿子，把脚伸出来。哪里？有人。不臭啊。那是谁呀？你们吵什么？妈，不知道什么东西那么臭。什么臭啊？我没有闻到。你在吃什么？那么臭？不臭啊，要不要来一点？咦，上身了！哎呦我的妈！我就知道那个臭东西不可能是你们嘛！我还有只谁了？是这个谁了？不是我。都不承认是吧？让我把你们揪出来，你们可就完蛋了。婉儿，是你吧？不是我。不是他吗？妈妈的大鞋真舒服。婉儿，你不要穿妈妈的鞋子哦。哼，妈妈真小气。说我小气，会是他吗？儿子，那就肯定是你。你别冤枉我。居然说我冤枉他。这鞋做小乌龟的价刚刚好。儿子，你干嘛？不要妈妈的鞋。知道了。应该就是他。婉儿最听话，应该不是他拿的。那么最后的真相就是你儿子。不是我。你们这个吵什么？哎呀，你拿我鞋子干嘛？哎呀，你鞋子这么脏，我说给你刷一下呀，怎么了？是爸爸拿的。我的妈！你看嘛，我就知道，可能是你们拿的嘛。是谁拿了我的豆角？不是我。都不承认是吧？今天让我把你们给揪出来，你们就死定了。婉儿，是你吧？不是我。不是他吗？妈妈，这是什么藤呀？宝贝，这是豆角的藤啊。这个等我变花环可不可以？不可以，我们要是豆豆的。妈妈真小气。应该不是他。儿子，那就是你了。怎么可能？妈妈这是啥？
这是豆角啊，想长寿，吃豆豆。我最讨厌豆豆了。不喜欢吃豆豆是他吗？阿伟，那就肯定是你！你别冤枉我！居然说我冤枉他，哎呀，这种的是什么？你不认识吗？豆角啊！浪费产地，种点花，种点草不好吗？对，肯定就是他。婉儿这么小都没有力气去扯，不是你儿子。虽然不喜欢吃豆豆，但是他没有那么调皮，也不是你。那么最后的真相就是你，阿伟。不是我，不是我。怎么了？哥，他们把豆角给扯了。豆角我扯的呀。哥，你扯他干嘛？他都不接豆了，你会不会种东家？是舅舅扯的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就知道，不可能是你们了。是谁拿我的鸡蛋？不是我，都不承认是吧？那你们手上是什么？真不是我们拿的，真不是。你们居然学会说谎了！看我今天不教训你们！怎么了？舅舅，妈妈要揍我们！救救我！你干嘛要揍他们呢？他们两个偷拿鸡蛋，还敢说谎？鸡蛋是我给他们的，哥，你给他们鸡蛋干嘛？他们煎的荷包蛋很好吃，我都吃了好几个了。他们会煎蛋？对呀，你不知道吗？妈，我们给你倒一手。来尝一尝。真好吃！真的吗？真的，你们就是最棒的孩子！耶！谁打我？不是我。都不承认是吧？让我揪出来，你们就完蛋了。反而是你吧？是我，不是我。应该不是他。哇，你又在吃棒棒糖啊？棒棒糖真甜。你看你牙齿都坏了，我罚你这个星期不许再吃了。哼，妈妈真讨厌，我不喜欢妈妈。儿子，那就肯定是你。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？儿子，你看你都9岁了还玩这个，去打篮球，长长身体。我不喜欢篮球。必须去的。去，讨厌。阿伟，那就肯定是你别冤枉我。你。我冤枉他了吗？就知道玩游戏，你去陪孩子玩一会儿嘛。真烦。婉儿这么小都没有力气，不是你。儿子胆子这么小，也不会是你。那么最后的真相就是你。不是我。孩子们有没有看过篮球？篮球这个吗？对。舅舅真的。我就知道不可能是你们嘛。你给我站住！